大家好，我係立川大介，海之迪嘅產品研發顧問。喺我哋對沖繩長壽智慧嘅研究中，發現均衡飲食同適當嘅營養補充，對於維持整體活力同良好身體狀態至關重要。好似褐藻糖膠、巴西蘑菇、綠茶等天然成分，因其獨特嘅營養成分而受到廣泛關注。由我哋從日常生活開始，為健康打好基礎。海之迪褐藻糖膠粉末型為你嘅日常健康管理提供便捷嘅選擇。本產品結合海韻、裙帶菜孢子葉褐藻糖膠同巴西蘑菇菌絲體、綠茶、大麥嫩芽及啤酒酵母，為身體提供天然嘅營養補充，維持健康。粉末型方便溶解於溫水，輕鬆融入你嘅日常生活。立即前往官方網站了解更多信息，索取免費試用裝。